台湾是中国的一个省，哪来的什么总统？美国国会有关议员访问台湾，严重违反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规定，中方对此强烈不满，坚决反对，已经向美方提出严正交涉。我们敦促美方有关政客切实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规定，立即停止与台湾开展任何形式的官方往来，不向台独分裂势力发出任何错误信号。中方将继续采取有力措施，坚决维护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我们注意到美国政府近期在台湾问题上发出一系列错误的信号，美国政府应该做的是把拜登总统有关的涉台的四步一无意的表态落到实处。